法斗爱上了德国牧羊犬，咱们看一看短腿法斗能否将德牧这只大狼狗给顺利拿下呢？德国牧羊犬好像并不喜欢法斗啊，不断的在躲避，不断的在退让。德牧估计心想，这个大帅哥虽然体型有点健壮，但是他真正喜欢的那是卡斯罗犬啊。你看卡斯罗犬一坐下，德国牧羊犬对他就有兴趣了。很可惜小法斗又过来打扰了，有一点他们搞错了，那就是德国牧羊犬跟法斗都是雄性啊。哎呦我的妈，法斗不知道是不是故意在装傻呢？现在他的反应才是正常的嘛，这只卡斯罗犬正在走水，正是相亲的好时候，而且他是一个雌性。我们也庆幸法斗终于回归正常了，很可惜小法斗没有拿下卡斯罗犬，最终呼呼的开始大吃狗粮啊。不得不说咱们狗粮厂出的蛋黄肉松奶糕真是太香了，蛋黄肉松奶糕真是一吃就胖。